我们刚刚去买了 Lilian 的礼物，我他妈的跑了好远。这是我们新的 G member 的成员，你好。你好，这是我们 member G member。对对，就是哦 G 哦，对对对 ，Three girls and a gay， 我听过那个 and guy， 耶、yeah ！你看他多配合啊，硬要加气氛。对 对, 对，我想 Winnie 跟 Cindy 不加油一点的话，应该就会被这个礼拜会被淘汰掉。对对。就好像他妈的一样，就是然后他们两个就站在前面。你刚才讲的他妈哦，我会骂脏话。你真的出口成章？对啊，你好低级啊！他妈的一样，就讲说，We're sorry, Winnie. Although we think you have potential, but unfortunately, you don't have a car. 两个寿星，你们要不要坐近一点？我觉得这应该是我们过中午之后，我们的朋友就是坐到今天就好。等你吃肉再打电话给我们。对，真的。我们也忍了很久了。我再两天就是要二十公斤，要你要26了吧，小姐？26。哦，好老，好老，好老。真的。我55的时候他60。我去，60岁。那你先讲祝福的话，好，我祝福 Winnie 以后可以吃素，就是不要吃太久，就是明年就想要吃肉了，因为我就是他的生日就很难办。我祝 Lilian 不要太早生小孩。对，好，對好，那这是 Cindy。我希望 Winnie 有一天可以享受到吃肉的美好，然后或者是他可以赶快结婚之类的，然后 Lilian 可以就是持续不断的吃嫩草。好，就希望 Lilian 就是虽然老，就是皮肤不要太皱。真的。现在我现在很皱吗？我现在很皱吗？帮我照一下。我看好冷，现在在这个地方，你回去，你回台湾之后找那个，你回台湾之后找牛耳。就是老牛吃那么多嫩草，皮肤当然是嫩的。对，真的真的。然后 Winnie 就是胖归胖，就是肉要长对地方。希望他胸部越来越就是。今天穿黑的，整个没有爆点。我希望。两年后，有一个人会生小孩。在座的各位，有一个人会先嫁。Karen 哥啦，想变结婚。我到时候可能还是就是你知道在世。以后真的难讲啦，你知道？真的，我可能都出轨。嘿 ，Winnie， 希望就是大家都可以找到一个更好的工作，就是已经有一个好工作的，就是可以找到更好的工作。第二个，十年之后我们还可以就是继续，就是还十年之后的生日还可以继续有一个聚会。好，第三个，一、二、三。啊、没有没有急，那不缺你。耶、yeah, ，生日快乐 ！Lilian 卡片不大，但很用心。先祝你健康快乐，也希望你的 baby fat 干干你的，之后不会太重，永远比你亲生的。猜这个人是谁 ？Karen 郭。会讲 baby fat 的人一定是 Karen 郭。一定啊，拜托。Dear Lilian， 你越老越美，也这么狗腿，一定是三月。对，忍不住想爱上你，看，可惜我不是年轻小伙。好，美女，你讲出来了，老就老，还有人要。请大声叫出来，我萌。Dear Lilian， 本来想说要不要另外一张卡片给你，但是我怕大家又说我就 predictable， 哈哈。结果 Terry 准备卡片还蛮 surprise 的，哈哈。其实你真的不需要减肥，我觉得是你的工作环境让你有错误的观念，谢谢你。因为我们大家认识了两年多一点，还没有散，好壮哦。聚会机会可能会越来越少，但难得还有 G 王健在，大家多 keep in touch。希望之后不要帮哥哥带小孩，再去进去把我奶妈的位置抢走了。Have fun searching and playing through life, but I think no more maple story.I'm sorry， 我现在还在玩 Maple Story。Happy birthday， Winnie。23岁了，宅女。我那是卡奴。Dear Winnie， 这支笔太细了。
对 ，I don't like it，but I like you 。谁狗腿啊？干嘛？谁狗腿啊？你 I like you， 虽然你的服装造型三年如一日，才23岁而已，希望你32岁能如此年轻。Happy birthday， 莉莉安。你们都是狗腿，对啊，你比他还狗腿耶。我还好，年纪越大越容易狗腿。Dear Winnie， 恭喜你又老了，所以祝你越来越美丽。我爱你 ，Sandy， so pretty， 狗狗腿。而且写那么少。Winnie， 我想先讲，我的卡是他逼着我写太短，一直叫我继续写。他本来就写最多而已啊。对，真的。是因为他冲出来啊，而且你是因为你写这么大字，他才会看到。关了吗？有讲话有回音对不对？你赶快！人家在收了。我不会翻中文。Lillian 的也是我先太跑太软的。这种沙针有心有心，这种沙针 request 我 can 老明明老雷老雷老雷蛋 egg。中文是什么？这什么？我还写错。对。有问号不？幸福的红色。那不是啊。我写问号了，奇怪，你在干嘛？对 ，Hope you stay。写什么中文呢 ？Till forever, and I also really hope you will start eating meat next birthday。不可能。耶。我会谢谢你 ，Amy 鬼 Terry。没有，我可以借你的封面吗？背面好不好？我可以借你的封面拍那个。这样，把这个卡藏在里面。哎，这好硬哦！这样嘛，获取 VIP。哎，前面是写 Dear Lillian 吗？你把遮着。把 Lillian 那个这样盖一下。好，我要拍照了，等一下。照好了，我已经收到礼物了。30块。哇，好有。也有两个哎。有。两个。因为就是你知道你哥哥就说那个。我哥。你哥送的。我相信你。打开 ，Open it。这好像我的 style， 好透明哦。它是全部都新的。我可能会穿，我不知道为什么。里面穿小可爱就好了。你现在里面穿什么？没有，你是不是叫我现在换？现在换啊。我里面有穿东西哦。那现在穿啊。为什么？好冷。现在换，快点。我跟你讲，你觉得你现在换，你觉得你这样很尴尬，对不对？等一下你看 Winnie 脸就知道，所以我劝你还是换。你换的话，他就有理由。为了看你脸，你里面每餐我们都不会介意。对，可是我刚吃好像，你肚子很大。所以要去换的吗？要去换的吗？我奶头垂。现在录，你干嘛整这种东西啊？我买的那真的就 Win 好多东西。你这，你们在跟我讲在一起，真的。我想哭，今天是主角戏吗？你不觉得很特别吗？就是这样子过哎。我们有一件事要先交代一下，就是那个他的礼物，就是今天突然之间有被狸猫换太子，但是就是我想这一切都是本来会更可怜。我告诉你，虽然我是金主，今天是我第一次见到礼物。哎，今天也是 Winnie 第一次见到。希望他不要太暴露。好。怎么可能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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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哈哈哈哈哈哈！哇！哇！哎，现在换，而且他换的整个过程都录。好好看呐！我可以穿个外套吗？快点啊！哈哈哈哈哈！什么鬼？我的衣服。啊，你要这个吗？这是一个披肩。我要穿外套。行不行？这样没有那个感觉。你进去外面一下子就好，免费看一下就好。先去了。可以可以，给你们。可以叫 Terry 进来啊！哈哈哈哈哈！不要一直拉，好，快点走吧。我好害羞。娟一直拉是你耶。不要一直拉。哎，维尼也换了。今天完全是配角啊，我是 main。Let's go。好嗨哦，装什么日本妹啊你？哎，好好正点哦，这样子。毕业那天。你是正点的女孩耶。哎，走了，去 Team Holden。来，走了。